微微，我想跟你解释一下。我这儿刚煮了咖啡，你是要加点糖还是加点牛奶？微微，我真的没有偷换你的包。其实那天你接这个包，我也是好长时间都不用了。后来你还回来的时候，我发现有点脏，所以就拿去清理了一下。是清理过后，我才发现有不对劲儿的。其实，包啊都是小事，但是如果因为这个包而影响了大家之间的交情，那就是大事了。恒静，这个包我送你了，以后啊，咱们谁都别提这事儿了啊。不是这样的，微微。那天，那个包被我拿走的时候是什么样，我还回来的它就是什么样的，我真的没有换过，并且那个包从来都没有离开过我。喂，耗子。喂，花花。文静，你看见了吗？他下午就从我这儿走了呀。下午就走了？这都几点了还不回家？他手机还关机了。啊？他下午跟我说，他想找微微去说清楚。他不会现在去了吧？什么？说清楚？不知道该怎么解释才能让你相信我。文静，其实我并不生气，但是我很难受。我难受